各位伙伴，大家早上好，我是你们的黄老师 Andy， 欢迎各位来到我的早盘分享时间。今天是2月25号星期四哈，那今天早上哈，看过我们的这个整体的一个盘面之后哈，发现我们今天的机会哈是比较多的哈，都是一些我们比较常做的一些高概率哈、高胜率的这样的一些机会哈。首先我们看到的是欧牛哈，朋友们，欧牛的话呢是15分钟的这样的一个盘面哈，从当下的这样的一个趋势上来讲的话呢也是比较清楚，对不对哈，就是一个什么干净利索的一笔什么啊下跌的这样的一个趋势，对不对哈。那这里的话呢加速之后啊，这一笔再打上来的时候，那在这个位置就是什么，就是我们非常熟悉高概率的一个什么红包的一个行情哈，红包空的这样的一个行情哈，朋友们哈，价格打上来哈，给到了一个什么红包的这样的一个位置，我们就去做它的一个什么顺势的这样的一个操作哈，去做它的一个红包的空。那这个空的话呢，利润哈，先看到哪里呢？先看到我们前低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哈，先去看到前低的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说这个空的话呢，它也是哈一个共振的这样的一个机会哈。我们可以打开我们的布林带了，一起来看一下哈。布林带一小时的话呢也是一个什么啊，在这个位置也是一个中轨的啊这样的一个压制哈，所以说这个位置哈是一个高权重的哈一个顺势的一个空点哈，朋友们，我们可以把我们的一个仓位适当的去放大一点，去操作我们的一个欧牛的哈一个打点的一个机会。好，除了我们的一个欧牛之外哈，还有另外两个，一个就是我们的美日哈以及我们的棒价啊，也都不错哈。每日的话呢，当下一小时哈也比较清楚哈，朋友们哈，三笔结构哈也是我们经常带大家去进行操作的一个什么回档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哈，回档的这样的一个模型的一个空点哈。为什么今天要跟大家去推荐这个每日呢哈？首先啊，朋友们，这一笔上来的它是什么比较干净利索的哈，一笔直接打上来哈，像这样的一个状态的话呢，已经哈在我们的这个回档的这个位置已经是一个加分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哈。昨天哈在这个位置，对不对哈，这个位置它也是一个什么小的一个压力，那价格的话呢并没有得到一个有效的一个承压，直接怎么样啊向上突破，对不对，那到了这样的一个位置，价格再直接破位的这样的一个概率哈是非常非常低的哈，朋友们哈。所以说这个位置的话呢，我们啊做的是什么，是它的一个右侧打点的哈，这样的一个利润哈，朋友们哈，一定是给到了右侧的一些刺头的一些信号，那这个位置的话呢，我们可以放心的去做它的一个什么打点的一个回档空哈，所以说这个结构的话呢也比较清楚哈，我们现在等的是什么，就是一个右侧的这样的一个信号了。好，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棒系的一个交叉盘哈，棒系的交叉盘今天为大家推荐的是我们的一个棒价哈。棒价的话呢，从一小时的这样的一个结构上来讲的话呢，哈，这一笔它还是属于是一个上涨的这样的一个趋势哈。那这一笔逆动能打下来的时候啊，朋友们到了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什么颈线支撑的这样的一个位置了哈。所以说呢，这个位置的话呢，是我们今天非常重要的一个什么啊一个防守点哈，一个多的这样的一个防守点，所以说今天的话呢啊，这个多也是一个什么很 nice 的一个机会哈。当下的话呢，肯定是先看什么，不看它对于一个趋势的反转，肯定是先看什么，先看它的一个震荡哈。逆动能出现之后，我们都是什么看震荡的这样的一个思路哈。这个位置哈，朋友们啊，也是到了欧盘的这样的一个时间节点哈，才能给到一些信号哈。我们耐心等它的一个刺头的哈。这样的一个出现哈，也是看什么，看震荡的一个利润哈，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什么啊，属于一个顺势啊，顺势多的这样的一个机会了。好了，各位伙伴，那以上的话呢就是我们今天早盘的全部内容了，想要了解更多赚钱机会，可以扫描下方的二维码，成为我们的会员之后将会享受更多的策略以及我们优质的教学服务。那在早盘的最后，我也祝大家交易愉快，我们明天再见。